你能不能没有想法？啊，哎，就是包括反手台内球的拧拉，包括上旋球的反手的反。这我突然觉得这个乒乓球呢，就是真是千锤百炼。你看又一百，这个脸上你看不出到底是赢球还是输球，太淡定了。因为哎，一览众山小的那种感觉。嗯，好球，好球啊！想。马龙想轻松赢于子阳，我看今天也有点也有点有困难，哎，啊，弄几下下来了，但是今天呢不对，行，一看这上面我要真不是在这儿，还真不行，啊，还是落后一分啊，还是弱一点，嗯。这好球，好球，高妙的一个球。好球！哎呀，真漂亮，真漂亮！同作战，协同作战。嗯，你看，只要一展开以后哈，你打哪儿去，哪儿都可以回来。确实，如果就打风的话，也是能够和马龙制造很大的威胁的啊。他现在调整人接着就忘了，他这个调整能力相当强。嗯，好打这个小胖，哎，打樊振东这一场，哎，对对对，哎，这那一场龙虎斗，龙虎斗，嗯，二十几个管同时发射，而且那个卡车拉着，就是不带停的，而且没有声音，就都是那种连。好球，好球，你要这种巅峰对决，9-9啊，9-9。你看，这全靠发力，你就知道谁输谁赢了，你也就没意思啊。嗯。哦，这机会，这没有办法。但是马龙刚才呢，就是也流露出了比较得意的笑容啊，一闪而过。好球！哦，漂亮漂亮！这种球的真是匪夷所思那种。你发球又变了啊！嗯，再给一个。哎呦！哎呀！哇！哎呀！哎呀！输了也是虽败犹荣，虽败犹荣，虽败犹荣。啊，这个很难，可能的，谁赢两局也是可能，但你赢一场太难。哎，嗯。4-2了，这回合啊，反向发球啊，前两个让你感觉哎，就是赌青蛙的长针啊，嗯，没打上，这个太难了啊，三个盘点啊，虽败犹荣，虽败犹荣，7-3，给观众。